昨天深夜到今天的凌晨，全台各地陆续出现了强风，还有民众抬头发现天空出现了橘色，担心是不是天有异象，会有较大规模的地震再发生，还因此吓到睡不着觉。不过气象专家贾欣欣指出了，云嘉一带的沿海地区处在锋面的前缘，因此伴随着偏强的对流系统出现，才会有短暂的强阵风，而且强调地震跟天象没有直接关联，也提醒民众不用太过担心。一阵阵风声呼啸而过，伴随带点橘色的夜空，嘉义地区的民众在4号时拍下这一幕。隔着一扇门也能明显感受到强风来袭，网络上也掀起不少人讨论。有网友回想921那天也是突然起风变凉，认为这种风不寻常，觉得这几天还会再有较大规模的地震发生。还有网友直呼可以安心睡觉吗？而这波强风在台南云林的民众也都感受到了。云嘉一带的沿海地区在锋面的前缘伴随比较明显的对流的系统，那就会出现这种比较短暂、比较强的一个阵风。气象专家给出答案，表示4号时的强风是受锋面系统影响。不止如此，各地民众抬头也发现一片橘色天空，难道是天有异象吗？还有人直呼5号凌晨1点看到很红的天空，还是觉得好可怕。火烧岩的现象一定要有这个光线，夜间的时候其实它会有光源，可能就是会伴随比较远方出现一些闪电。地震跟天气现象并没有特别直接的一个关联性专家强调，强风跟天空颜色跟地震没有直接关系。不过5号开始受到微弱锋面影响，彰化以北、宜花东都要留意局部短暂雨，尤其在周日金马跟宜花外海地区可能出现较大雷雨以及强阵风。周日跟下周一的话，各地都有机会出现一些局部的短暂阵雨或者是雷雨的现象。周二之后的降雨会慢慢的逐渐减少。至于国道方面，清明连假第2天，北部跟中部局部路段车潮陆续涌现，高工局建议国五南向用路人可以等到下午5点之后再出发，避免塞在车阵。记者综合报道。